我爱月夜，但我也爱星天。从前在家乡六七月间的夜晚，在庭中纳凉时，我最爱看天空中密密麻麻的繁星。看着那星天，我就会忘掉一切，仿佛就回到了母亲的怀里。在南京时，我住的地方有一道后门，每晚我打开后门，便看见一个寂静的夜，下面是一片菜园，上面是星群密布的蓝天。星的亮光在我们的肉眼里虽然微弱，然而它使我们觉得光明无处不在。那时候我正在读一些关于天文学的书，也认得一些星星，就好像他们就是我的朋友，他们常常在和我谈话一样。如今在海上，每晚和繁星相对，我把它们认得很熟了。我躺在舱面上，仰望着天空，深蓝色的天空里正悬着半明半昧的星。船在动，星也在动，它们挂得那么低，真是摇摇欲坠呢。渐渐我的眼睛模糊了，我好像看见无数的萤火虫在我周围飞舞。海上的夜是柔和的，是寂静的，是梦幻的。我望着那许多认识的星，我仿佛看见他们在眨眼，我仿佛听见他们在小声说话。这时候我真忘掉了一切，在星的怀抱中，我微笑着，我沉睡着，我觉得自己是个小孩子，现在睡在母亲的怀里了。